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成啊。没有几天就过年了，今天在家休息啊，想搞一下卫生。最近有点忙啊，这个头发没剪，胡子也没刮，很邋遢，感觉自己最近真的是有点忙啊。不知不觉一年又过去了，很多朋友应该说阿成挣了不少吧，实际上人并卵，这利润是很低的。之前有一个同行朋友说这样来形容我现在这样的是很合适的，怎么说呢？是说拿十几万出来等于是打份工，真的就是打份工一样，就是自由一点而已。之前那个装几个不锈钢门的视频，居然有网友评论说挣了几万块，哇，我真的是无语啊。总共我四个不锈钢门，三十几个平方，就是两万多，还不到三万了，怎么挣了几万块呢？真的是说话都不用负责了。别人挣钱的是有，但是我就没挣什么。人家那些请几个人做的啊，这些很大的工程，那些确实挣点钱也是有的，挣多的也有，但是不是我，我就是像打份工一样而已。再看看我这里很乱的，之前那个苹果妹啊、四哥他们说来我这里搞吃，来我这里玩，看到我自己的环境，我都不好意思。天天穿着这个黄金战靴，又脏又不会打扮，感觉自己比实际年龄啊要大十岁。哎，看看这里啊，几个月不清理了，好乱啊，看着人都烦啊。今天又把这些全部整理一下，都不知道怎么整理啊。看小孩写作业又在这个地方，这是媳妇有时候复习那些资料的，还有这边放工放那些杂七杂八的啊，看着都烦死了。看这里，如果挣钱的话，我不懂搞好一点吗？吃也是在这里，做饭也是在这里，还有这边有一大堆。久不整理了，这工具车那也昨晚收工了，这里还没有收下来呢。这边还有一点窗，那个纱网呢，留到明年做了。哎，有时候感觉自己好失败啊！三十多岁的人了，存款没有，房子没有，车也没有。看着虽然说有时候有事情做，但是就是勉强维持生活而已。我也不知道自己这么多年干了什么，我也很努力工作啊，但是就是挣不到钱。有时候五点多六点钟就起床，远的时候五点多六点就出发，做到晚上八点九点才收工，差点就做完了。我也很努力，但是还是这个样子。哎，不说了，现在先搞卫生了。这里太乱了，都不知从何处入手啊！先把这个不锈钢整理一下吧，这些很多货这种还能用的。先整理不锈钢，再整理下面吧。可以用，把这些不锈钢整理一下，看看有些能用的，有些不合用的。太忙了都不整理，那些剩下的都没有合理的利用。很浪费的呀。
好？你拿这个纸箱卖钱，卖到了就给你存起来，好不好？那你拿两个下面哈，你以前不是收了还有吗？还有那些不要的那些铁啊、不锈钢啊，就收着呀。铁就行，不锈钢爸爸要卖，拿去那外面放了先，等现在一起卖。放到外面不锈钢那里先。经过大半天的努力，终于简单的整理一下，看起来舒服多了。这不锈钢也没那么乱了。做这行的话，有空啊，久不久的话要整理打扫下，不然真的乱七八糟的。人生亦是如此，不管我们多么烦恼，久不久也是要整理反省一下，然后重新出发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朋友点下关注啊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